媳妇儿又在跟我玩套路了。算了，今天就不套路老公了，分一大块的给你，我来一小块就好了。老公，吃饭了。哎，来了。这瓜今天我得盯住了，媳妇儿还拿两个鸡蛋糊弄我，我可不能因小失大。把鸡蛋都给媳妇儿吧，她吃饱了就不能吃我的大肘子了。我先试探一下。瓜还没切呢，先吃粉吧，一会儿吃完粉我再切。我言有诈，一会儿把我这碗也给你。我先冲点玉米羹喝。这也给你吃吧，媳妇儿。嗯，你都给我了，你吃啥呀？哎呀，我也不咋饿，一会儿吃点瓜，我先吃点玉米羹。这就不能怨我了。来，吃饱了吗，媳妇？吃饱了。包包的了？包包的了。那我吃瓜了。你吃吧。这啥呀？这是啊？等这点够谁吃？你天哪，不知道多做点。让你吃独食了。幸亏我早有准备。哎呀，不吃独食好了。这么多人不吃，吃屁股。哎呀，你看我给你表演一个吧，我看看哪儿香啊。瞧我丫子，没门儿。吃饭了，媳妇儿。哎，来了。哎呀，给你放个鸡蛋，真好。厨房有长包，拿去。哎，对，我吃不得了。给我的哈，哎，白修的。
鸡蛋呢？我放吃的鸡蛋。哎呀，鸡蛋呢？哈哈哈哈哈哈！哎嗨，哎，吃饭也不喊我一声，这真是。给你做点好吃的。我不要，我吃盒饭吧。太阳西边出来了。真香啊。确定不吃啊？不吃，你吃过吗？充实。哎呀，可惜了啊！哎呀，这大肉片太香了！哎呀，咱俩换吧，我这还有不少的里边呢。吃饭了，老公。哎，吃饭了。我的河粉呢？你这里有肉。有肉？真有肉啊？真有肉。哎呀，哎，媳妇好。哎呀，嗯。是肉吗？